各位亲爱的家人，全世界的兄弟姐妹们，大家好！我们继续来探讨道法自然论教育啊！欢迎大家回到大自然大学堂，来向大自然学习大智慧。我们来看这个树苗，它要长高、长大、长壮，它一定要离开温室，离开苗圃，在大自然接受风霜雨雪的历练，这个树苗它才会健康强壮长大。我们要让小孩子知道，外面有狂风暴雨，如果你一直把小孩子保护呵护的太周详的话，哇，这个小孩子他变成没有免疫力，接受不了人生的挫折失败。有的父母亲一直要求小孩子，你要从小成绩好，各方面考试好，成绩好，这样就是好小孩。家事不用做，其他不用做，经济不用你操心。好了，这个小孩子他变成被训练成为考试的机器人。除了成为考试机器人之外，其他生活能力很脆弱，不会为人，不会处事。像这样的小孩子，等他到了高中时期接触社会之后，他变成会很害怕，他就一直的畏惧，因为以前父母亲把他保护的太周详，让他没有免疫力。所以我们要让小孩子知道，外面这个世界是有狂风暴雨的，你要有坚强的生命力，而且要坚韧，你才能够接受风霜雨雪、狂风暴雨的洗涤历练。这是前几天我们这边现场实况哈。如果你的根基不够扎稳，不够扎实，如果你没有什么免疫力的话，这个狂风暴雨一吹，你很快就垮掉的。为什么很多人他到了青年时期，他人生变成很畏缩、很害怕，然后形成忧郁症？这就是因为以前被保护的太周详，然后只要求考试成绩、生活能力各方面，面对逆境没有熏习，没有学习，所以没有免疫力。什么叫做狂风暴雨？我们希望能够风和日丽，我们希望能够天天都是很平平安安。但是不要忘了，这个世界它会有无常的变化，也会有狂风暴雨的时候，也会有各种境界大风大浪的时候，人生也会有这些考验。所以这个是在教育的过程，就要让小孩子从小就要知道，然后你要有坚强坚韧，将来有这些大风大浪狂风暴雨，你也能够去克服，你也能够去突破，去接受挑战。这是教育要培养的，而不是只是一直在那里要求考试成绩、考试成绩。人格、品德、生命的教育，比
考试成绩更重要。这里是有环保意识，然后有创造力，也是一样，要让小孩子从小他就能够动手，能够去创造。你敢相信吗？用几根 PVC 管和一个大塑料桶就能把10几米深的井水抽上来，不用电也不用水泵，真的太神奇了。接下来看看小伙他是如何做到的。首先找来一个大塑料桶，需要在顶部和底部各打一个孔，随后在底部安装一个出水口接头，接着装上开关阀门和一个塑料管接头，然后在塑料管顶部里面安装一个进水口接头，外面接上塑料管接头和一个弯头。大家注意看视频操作细节。最后把改造过的桶拿到井口边，接上一根长水管作为进水管，随后在出水口位置接上水管作为出水管，接着给塑料桶加入水，一直加到接头下面1点即可。最后用塑料袋把桶口密封好，然后我们把开关阀门打开，可以看到水很快就流了出来，非常的神奇。也许有的老铁会说桶里的水流完了就不会再有水出来了，其实不是的，我们可以看到桶里的进水管在不断的把井里的水输送进来，是不是非常的不可思议？这样的装置不仅节约电费还实用，最主要的还省事，真的太神奇了。有喜欢的请点赞关注，每天分享有趣手工制作。这样的一个研究、创造、创意、环保、经济，不用电，它就能够抽水上来。你看呢，这个就是一种环保意识，然后有创造力、有活力。所以要让我们的小孩子从小，他们就具有创造力。所以真的教育的引领非常重要。5. 做人做事有责任心，让小孩从小懂得自己选择、自我负责，对自己生命负责，对家人、对社会负责，凭着良心做人做事。这一点蛮重要的，真的让小孩子从小就要懂得自己选择、自己负责，自己做的事情要尽量自己要负责，自己要懂得去选择啊，所以要对自己的生命负责，对家人、对社会负责，凭着良心做人做事，这是人格品德教育，还有为人处事的能力、责任心。来，我们来看这一段，这个是真实的，前几天才发生的。来，我们来看这个小孩子。这里往这挪一挪。把篮子拉过来一点，对，拉过来一点，对，这个要稍微说明一下。这时候有道他是2岁1个月多一点。小孩子这时候一样很调皮嘛，他把整篮的大蒜他拿出来，把它当玩具这样倒出来。大人有跟他讲，那个不是玩具，不要拿出来玩，不要倒。结果他还是一样调皮，然后就拿出来，不听大人的话，然后就是把它撒满整个地。之后他很好奇啦，然后在上面这样跳啊，然后很高兴啊。大人就跟他讲，好，你自己倒了，你要自己要捡起来。这时候他不想捡，他一样去闪躲，然后蘑菇磨蹭，然后到其他地方去跑，不想捡。他爸爸就跟他讲，你要回来把它捡起来。旁边有5个大人一样，因为我们大家都有共同的理念，就是要让小孩子从小做事你要有责任心。这时候他已经知道什么是故意，什么是不是故意，因为这个事他是故意到的。小孩子也调皮嘛，不是说他恶意，不是坏，而是调皮。但是调皮他到了之后呢，大人要让他知道你要负责，
捡起来，敢做敢当。但是小孩子呢，一样调皮啊，他就蘑菇啊，不想去面对啊，要脱逃啊，不然他就哭啊。我们大人就跟他讲，哭没有用，你做的你就要负责。结果跟他爸爸在那里拉扯一会之后，后面好了，我们就跟他讲，你哭没有用，你刚才你故意倒的，你就要捡起来。结果后面他真的就乖乖的一个一个捡起来。来，我们看下来。这里往那挪一挪。把篮子拿过来一点，对，拿过来一点，对，如果这个没有说明白的话啊，有的人认为这个好像大人在虐待小孩子哈，不是虐待，而是在教育他。你做的你要负责。今天这里还是就完成了。那里还有两个，那里还有这里的。哇，到大了！拿回去放，拿扫把来把那个扫一扫。哇，放到真棒，完成了。整理好哇，还不够啊，还要把那个地上的要再扫一扫，扫干净。爸爸在前面。这里有啊，这里有啊。对，自己制造的垃圾，自己制造的垃圾都要把它负责。也可以用手捡，也可以用手捡起来丢进去。所以用手捡起来，然后放到垃圾桶。对，很干净啊。好，很好。用好了之后，他自己拿去倒。你看，我们这个有垃圾分类哦，所以你看他还在选要到哪里。不能放在门口，要放在适当位置。你看，他很开心。太棒了，有道，太棒了！你今天给我上了一堂课。你看哈，前面这个过程，在他还没有捡的时候，他的奶奶有上来，奶奶上来看到孙子这样的情况，会惯性的怎么样？奶奶本来就要蹲下去要捡的，我们跟他讲，你不要帮他捡，你到旁边去，你不要
不要在这里。哎，因为奶奶舍不得，我们跟他讲，你不要捡，因为这个是在机会教育小孩子怎么样自我负责。如果这时候大人帮他捡的话，他会怎么样？对，失去锻炼的机会，他以后会变成，反正我做了之后，有人会帮我负责，所以他就变成做事不负责任。所以为什么说家庭的教育理念大家要沟通好，然后怎么样协助小孩子成长？最后讲那一句话的那个是柴老师，柴老师那时候一样也在场。他本来想说，前半那个有道他在就是在拗不想捡，然后在那里哭啊，在那里耍脾气呀。本来柴老师是跟他讲鼓励性的跟他讲说，好，来，我们一起捡。老师想说跟他讲说，我们一起捡，这样有没有错？好像没有错但是我们跟柴老师讲，你不要帮他捡，让他自己捡。如果你帮他捡的话，一样有减半，那好像反正我做事我如果赖一赖的话，别人会来跟我一起，所以我们几个大人就是我们大家沟通好，要让小孩子自己负起责任，因为我们跟他讲，你耍赖没用啊，你哭也没用啊，你自己做的你要负起责任啊，我们不打他，然后也就是让他要懂得负起责任，结果后面你看呢，他就真的做得很好。后面那个柴老师后面他讲那一句话，他说跟这个小朋友讲啊，你今天给我上了一课。所以如果溺爱的方式，你舍不得让小孩子这样做，结果这个小孩子他就变成做事没有责任心，做事不负责，任性。做了之后，反正有大人爷爷奶奶他们会帮忙擦屁股，我去花了钱欠了钱，反正大人会来处理，这个小孩子他就不会负责。所以这个就是要让小孩子从小就要学会要有责任心，学会对自己生命负责，对家人对社会负责。这个家庭教育真的要从小就要开始这个我们上次有讲过，不要以为说这个小孩子哎呀怎么这么傻，没有智慧，不切实际。这个小孩子他懂得选择，他有他要选择的。所以我们希望大人要给小孩子更大的空间，也容许有不同的答案，不要小孩子的答案一出来跟大人的所期望的不一样，跟标准答案不一样，然后就否定小孩子。如果这个像我感觉这个小孩子他很有智慧，很有爱心，有创造力，他敢有自己的答案，所以这个就是要鼓励小孩子敢去创造。6. 有正确的因果观，怎么播种就怎么收获，种什么因得什么果，因就是种子，种恶因得恶果，冲突、灾祸、悲观、痛苦、害人害己；种善因得善果，喜悦、幸福、服务、分享、利人利己。要让小孩子从小就要有正确的因果观，怎么播种就怎么收获。很多为人父母，尤其爷爷奶奶的往往都是这样一直溺爱着，然后让小孩子你只要什么就好，其他的你家事你也不用做你小时候就认为小孩子不懂不会做，所以什么事情都大人帮他做。好了，到后面这个小孩子他失去了生活能力他后面更多的痛苦等着他所以要让小孩子从小就要懂得，你怎么播种就怎么收获，你将来要得到什么样的幸福人生，你现在就要懂得松土耕耘播种，种善因得善果。人要对自己的行为负责，从小就要有正确的因果观。你种苦瓜的种子，就收苦瓜的果。千万不要贴上那个是盲信迷信，不是这样的，这是宇宙的法则。
让小孩子也从小就懂得一分耕耘一分收获。你将来的人生，你要靠自己去奋斗，而不是在那里盼望着，在那里期待着，父母亲、祖先留给你的财产。如果小孩子让他养成他要的就是在那里等大人给他的财产的话，这个小孩子他长不大，而且呢，他很容易挥霍成性。为什么说富翁哦，富不过3代？因为你有了钱，很容易就溺爱小孩，越被溺爱的小孩子，他越会挥霍。来，请大家了解这一点哦。你给他的爱越多，越溺爱的小孩子，被溺爱的小孩子，他是越不负责任，越会挥霍的。所以小孩子是要从小让他要懂得勤劳节俭，要有因果观。你将来要得什么样的果，你要懂得负责。我们要为我们自己的世界、人生负责。要得什么样的果，我们自己选择，自己负责。我们要有智慧的做生命的主人，不负责任的放纵任性，会招来许多后患、痛苦。被父母亲、被长辈溺爱的小孩子，后面很容易就是放纵、任性、不负责任。因为从小就是有什么事情都是大人揽着，所以这个小孩子他到后面他就不懂得负责，总是在制造很多的问题，然后要别人来侍候他。7. 耕读生活，半农半 X， 让生命接地气，向大自然学习，懂得尊天敬地，爱护生态，珍惜地球，不要活在虚幻的世界，打电玩、奢侈、污染、破坏。真的我是建议世界各国各级的教育要让小孩子真的跟大自然要做很好的连接，要让小孩子在跟天地、跟大自然连接的情况，接触大自然，然后让小孩子呢从小懂得我们所吃的食物是怎么来的，什么是天地父母，那天地父母是怎么样在化育食物。真的，这个是世界各国各级的教育里面非常重要的元素核心，而不是只是在那传授各种术。如果只是传授各种术的话，他学了术之后，他是回来伤害地球啊，破坏生态啊。如果让小孩子从小就懂得我们所吃的食物，我们的食衣住行，我们所用的日常生活必需品，都是大自然在化育。一粥一饭，当时来之不易。小孩子他就会勤劳、节俭、惜福。所以要让小孩子呢从小就参与家事与农活，养成勤劳节俭、能吃苦。真的，这个是蛮重要的，而不是把小孩子关在都市里面，然后认为说外境很可怕，外境很多的细菌，不要赤脚去踩土地，你不要到草地上打滚，你不要怎么样，不要玩泥巴。你越是这样的话，这个小孩子的免疫力越弱，他的抵抗力越弱，越容易生病。如果让小孩子从小就参与这些活动的话，他的免疫力各方面越来越好，而且呢，养成勤劳节俭、能吃苦。让小孩子呢从小有因缘，就让他观察植物是怎么样成长的，然后土地、天地是怎么样在化育。当他们了解这些过程，一方面他们会感恩，懂得感恩，也懂得尊天敬地，懂得珍惜生态环境。因为土地、大自然，这是我们大家的父母啊，天地父母。当他们实际去观察，他们就会懂得天地父母的养育化育。
你看，植物一样会动啊，那个不是风吹的动哦，这是植物本身在动运动。让小孩子从小一方面观察植物、农作物、农产品是怎么成长的，需要天地的化育，需要风调雨顺，从小就懂得种瓜得瓜，种豆得豆，从小就懂得一分耕耘一分收获。最重要就是要让小孩子体会天地父母的重要，生态环境的重要，从播种到收成，风调雨顺的重要。小孩子你没有让他接触大自然的话，他对这些他完全是空白呀。就算他这样读到了硕士、博士毕业，他是不懂得大自然是有情，天地父母是什么。所以真的这种活生生的生活教育非常重要，让小孩子从小就懂得种什么因得什么果，这都是蛮重要的。还有让小孩子从小就要体会要勤劳节俭要刻苦耐劳，苦尽甘来。你要懂得好好去奋斗，将来才会有甜美的果实。千万不要等着再靠父母亲的财产、父母亲的各种资助资源，而是要让小孩子懂得你要自己负责，你要懂得去创造，你要对你自己的人生负责。8. 虚怀若谷，虚心学习，向古今中外伟人学习，学习他们的心胸、气度与实质利国利民的智慧。这已经是到进一步让他们的人格、品德各方面又再继续提升。比如说，向孔子学习有教无类的精神，学习他们的心胸、气度、智慧，不是光只是背一些资料，然后会考试，不是这样。向孟子学习，学习正向取角，逆境也是在成就我们。能够真正学到这种智慧的话，你在人生的过程，你就能够接受大风大浪、狂风暴雨的历练，你能够接受逆境的磨练，才不会逆境一考验就失败，或是人生经常那种悲观的想法。如果能够接受这种充满正能量，你看呢，心灵品质会大大的提升，而且他的生命力会很坚强。像张载这一段话，这个都是充满正能量，会把一个人的人格从小我逐渐带领你提升上来，来到迈向超人格的层次。9. 心怀天下苍生，超越个人名利，做实质利益众生、利益全世界与后代子孙的事业。这就是来到所谓的超人格层次啊！这种不是说长大之后才给啊，这个是从小的品德教育、人格教育、养成教育、为人处事，这个是从小就要让他们学习。比如说像舜来学习他们这种勤政爱民啊，他们关心的是天下苍生能否安居乐业。这一首《南风歌》，它主要的就是呈现舜他勤政爱民，然后内心关心的就是风调雨顺、五谷丰收。能够这样的话，那百姓就能够过上幸福快乐的日子。那你不要以为说那个是君王他们的事情啊，不是这样，而是要让我们的小孩子从小就要懂得为大众着想，从小就要突破那个自私小我的格局，懂得关心他人，懂得关心大众，从小懂得向古今圣贤学习他们的智慧，而不是背他们的语句，然后应付考试作答。需要学习他们的智慧。道法自然，见贤思齐，向大自然看齐学习。老子就是协助我们真的如何去向大自然看齐学习。
比如说向太阳看齐学习啊，这个我们前面已经有讲过了。这个就是这样啊，让我们的小孩子能够向大自然看齐学习，向太阳看齐学习。学什么？学无我无私，超越二元对立，心中没有敌人，没有任何的嗔心，慈悲大爱，善待一切。能够这样的话，他的心灵品质他就逐渐来到超人格的层次。这个就是让小孩子维护他纯净的心灵，维护他高等的心灵品质。能够这样的话，整个世界的文化，整个世界的心灵都会提升上来，这才是人类的进化。大自然无废物，无废弃之人，天生我材必有用。好了，时间的关系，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好好的栽培我们的下一代。OK， 好，祝福大家。浩瀚的海洋，江河会山川，地球是与文明的摇篮。呼应云朵白，仰望蓝天蓝。人类的母亲名叫大自然。你是一株草，蔓延的生机，带给我们纯净清新的空气。你是一朵花，绽放的奇迹，10000年轮回着芬芳的四季。我们属于你，你是大自然。脚下鱼儿属于水，鸟儿属于天，马儿属于大草原。我们属于你，你是大自然。就算风吹拂森林，雨润的梦田，共存共生才有和谐的家园。